平常在台北会骑摩托车吗？不会，我就是马路三宝，所以我刚刚蛮想载你的。不要，千万不要。那我来好了。我们现在要来出发了，我们要先开呢。很简单啦。我林哥，你快！我刚刚成功了，我们趁现在。不厉害。用力。不行哎。等一下。等一下哦，我现在在找。是吗？啊，你会骑吗？快点救我们！救命！救命！快教我们，我们要怎么出发？按这个，你那个要用钱。哦。然后应该是这样。刹车按着。哦，刹车按着。我们现在小琉球的人很棒，教我们怎么救。车厢没盖好啊。车厢没盖哦。没有，不离。对了，车厢刚没有盖紧。哦，所以刚刚是车厢，啊，这样转了就可以发动了。对啊，启动了。哦，启动，这样就可以。谢谢。不离，不离，我们够了。不离。我们有救星，我觉得我们很棒。可以哦。好。眼镜有戴吗？有，我戴着。好，走啊！出发，Go！不离。Friday。